只是青木早已心有所属，此生非他不娶。青木所慕，乃青池宫后池上神。父神，与三首火龙一战，皆靠青木上君力挽狂澜，儿臣不敢居功。健儿不必自谦，北海上君此次有功于三界，本帝今日就将北海封为你的属地，享天宫无限尊荣。天帝，北海上君，你这是？不知天帝可否还记得，青木在离开天宫时，曾向天帝求得一诺。自然记得。怎么，这一个北海还不够吗？青木所求，并非三界疆土。哦，那你要什么？尽管说来。请天帝解除我和景昭公主的婚约。不可！父神，父神不可！青木，青木，昭儿，退下。父神，不可！北海上君要解除婚约，这等妖天之行，他竟还不答应，实在是狂妄。青木，你刚才所说，确实是认真的。是。为何？难道本帝的女儿还配不上你吗？青木绝无此意。景昭公主身份尊贵，夏君实在不敢轻待。只是，青木早已心有所属，此生非他不娶。若夏君娶了公主，对公主实在是不公平，还请公主谅解。天地美意，青木实不能受。父神，陛下，北海上君，本帝倒是想要知道，这女子到底是谁？你宁愿放弃北海，放弃景昭，也要娶之。青木所慕，乃青池宫后池上神。此生非他不娶，望天帝成全。果然是他。这青木胆子也太大了，是就这。父神，您不可以答应。女儿若是被退婚，今后该如何在三界立足？陛下，您的诏令向来下令无改，怎可为了这北海上君随意更改？本帝早已说过，只要青木能带回景阳，本帝便允他一诺，众仙为证。本帝说出来的话，又岂能出尔反尔？陛下，那太苍腔。罢了。青木，本帝今日就收回赐你的婚约。从今以后，你的婚事，父神，你自己做主。谢天帝成全。